很多小伙伴那个买了那个索尼的这个相机啊，比如说我手上这个索尼的 HM3，想用这个相机呢去做直播，但是他们不知道怎么去连这个电脑。今天呢就教大家去通过这个驱动去将电脑连接这个索尼相机进行一个直播。那我们那个看一下，我们那个打开浏览器，然后输入这个 Imagine Edge Webcam，然后点一下，查一下，然后搜出来的结果是索尼官方网站 Imagine Edge Webcam，点进去，然后我们点击下载这个软件。我们要注意下面的是那个适用的机型，看一下你用的是什么相机。这个Alpha 92，这个是HM3，这个是适用的。这里还有数码相机，我们点这个下载。然后就可以下载了。我们如果你是 Windows 系统的话，就点这个下载 Windows；如果你是苹果系统的话，就下载这个 Mac。这里有写那个兼容的一些相机的型号，其实大部分都是兼容的。因为我用的是 Windows 的，所以就下载 Windows 的。之前我已经有下载过了。他说那个 Imagine IDG Webcam 已经安装，我之前已经安装过了，我就不安装了。然后呢，我们那个打开我们的直播伴侣。打开我们的直播伴侣，打开直播伴侣之后呢，就把我们的相机呢用那个线连起来，用这个 Type-C 的接口连到相机的这个 Type-C 的接口里面去，然后这个 USB 这个端呢就连到那个电脑上去，现在我准备把它连到电脑上去了。现在已经连好了，我们那个在这个直播设置里面。有一个那个，哦，不是，是我们要添加素材这里，选择那个摄像头，们选择这个索尼 camera。我把那个镜头盖打开，就索尼的镜头盖。你看，现在就有画面了。现在这个画面呢，就是索尼相机，就是采集的视频，非常的，它的画质非常的好。你看，非常的清楚。如果你们直播的话，对这个画质要求很高的话，就可以用那个索尼的相机，那个连到电脑上去直播，通过这种方式，直播效果会非常的好。